在制作游戏的过程中，有一个重要的元素可以大大的提升游戏到另外一个层次，但是我们常常忽略了它的重要性，那就是游戏中的声音。比如说这款有名的游戏，在没有声音的时候会是怎么样？那有了声音之后呢？所以一般好的游戏都能够有效的使用声音来增强游戏的氛围，让游戏感觉起来更好玩。嗨，这里是 Manscom， 这个频道是专门培养想要学习游戏开发领域，透过这个领域发展未来事业的人。那么在这一次的影片中，我想要交给我们的小杨老师来指导大家关于游戏音乐的入门制作是如何实现出来的。那准备好的话，我们就开始吧。声音是画面的灵魂，在一片黑暗当中可以是什么？这就是声音的重要性。Hello， 大家好，我是 Ship， 本身是一名音乐老师，也因为想要钻研 Unity， 然后因缘际会之下就加入了 Manscom 这个大家庭。那在独立游戏的开发过程中，我们一定会需要使用到声音。游戏的任何一个动作，简单到按一个按钮，或者是开枪，又或者是挥刀，这些游戏内的所有的配乐声音，如果没有适合的素材可以使用，那游戏的体验就会大打折扣。而在网络上的免费资源，有时候又不是这么的理想，所以这一系列的影片会教大家使用免费软体 Audacity， 如何一步一步的从简单的修音混音，一直到深入使用一些效果去改变声音的性质。而这支影片看完，我相信你一定可以更随心所欲的把音效运用在你的独立游戏开发的过程上。那就事不宜迟，马上进入教学吧。这个环节要教大家怎么下载及安装我们的 Audacity。那首先我们到下面的资讯栏连结点入官网，或到 Google 搜寻。进入官网之后呢，先不要点选最中间的 Download， 我们找到上面的这个 Download 按钮，之后我们找到右下角这个更多的版本，点进去之后呢，我们就找到你电脑相对应的版本。如果是 Mac 的 N 系列，你就找到这边的晶片，那下面是 Intel 晶片的。那如果你是 Windows， 就看你是64位元还是32位元，我们统一都先下载比较稳定的 3.6.1 版本。好了之后，就照着你想要的语言安装，然后就照着步骤一直按下一步，等待安装就可以了。那之后都可以在设定里面再做重新的更改，所以不用太担心。安装完之后，我们就打开我们的 Audacity， 会先跳出我们的自动更新，我们记得不要按，我们就先把它取消，这样我们的软体就安装好咯。那就快点进入下个章节，来认识 Audacity 的基本操作吧。再来这个环节，我们要简单的教大家认识我们 Audacity 的界面。首先我们看到上面这边的选单列，那下面这边是播放列表，然后往右是工具列表。那我们看到这个地方是我们的硬体设定，里面可以设定我们相对应的硬体，那这边就可以看到它的输出输入的音量大小。下面这一整块就是我们音频的工作区域。再来往下，这边左下角会看到拍子的工具列，然后这边可以去设定我们的格式。右边这边是我们所选音频的格式，然后这边可以调整整体的速度，快与慢。那大致了解之后，我们可以选择直接换到下一个章节，开始学怎么操作，或者是继续详细的看下去。那我们先从选单列的 File 讲起，这边基本就是一些储存、输入、输出的选项。
再来的 Edit 就是里面可以有一些剪下贴上的选项。我们最下面这边也可以看得到它有一个设置，进来之后呢，这边有一个 Interface 的选项，我们在这边就可以更改我们所想要的语系，可以依照你的喜好自己去做选择。好了之后，其他的设定我们都先不要去跟动它，按 OK 就可以了。那我们继续把它介绍下去，再往旁边看到的 Select 这边选下去之后呢，就可以看到一些选择的工具。View 的部分可以放大缩小我们的一些音轨。再来的 Transport 就是可以去做播放或者是录音的一些选项。然后 Tracks 这边就是可以增加音轨或者是控制一些音轨的选项。好，再往旁边的 Generate 这边就是可以创造一些内建的声音，一些鼓点或噪音之类的。再来的 Effect 这边是我们之后最常用到的一些效果，我们之后都会一一的在章节里面提到它们。那再来右边的3个选项我们就比较不常用到，所以我们就不再多加赘述了。之后我们看到下面这边的播放选单，这些熟悉的按钮的功能，我相信大家应该都很懂吧。那现在这边的播放没办法按下去，是因为我们还没有放入任何的音频，所以这边是空的，也没办法按播放。那我丢进来之后呢，它就可以按下绿色的播放按钮了。那这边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个音轨的音波以及它的一些设置，它的名称都会在这个轨道列上面。那我们听看看这个音轨播放。右边这边就可以看得到现在我们输出的声音大小声。好，先暂停。那我们继续把功能介绍下去。好，再来这边呢，我们就可以看到一个往左往右的箭头。那右边的这个箭头呢，就是直接移动到最尾巴的结束部分，左边这边就是移动到开头。那这个就是录音的按钮。再来往右边是 Loop 的按钮，可以像这样子去选择一个范围，然后按下播放，它就会重播这个范围。好，我先暂停。那我们可以透过拉取这个左右两边的范围，去缩短或拉长它的距离。按右键之后，可以看得到这边可以取消我们的 loop， 或者是清除这个范围，这样子就不见了。那我们就继续往右边的工具选单看下去。右边这边第一个呢是我们的选取工具。那不论在什么工具，我们只要点上面灰色这一块，都可以播放声音。选取工具可以选择你想要播放的范围，或者是编辑的范围。那我也可以按下 Loop， 它就会重复播放这个范围。或是我们透过点选，也可以直接编辑我们想要编辑的位置。再来往旁边看到的这个 Envelope 工具，我们点下去之后呢，就可以去在我们的音轨上点选节点。然后呢，透过上下拖拉的方式，就可以放大或缩小我们的声音大小，像这样子。那这样子从左边到右边就会由小声到大声。那我播放给大家听看看。那我们就会听到音轨越来越大声的播放了。好，那再来往下的 Drag 工具，它可以透过点选我们的音轨之后，我们就可以去编辑某一个小点的声音大小。那现在它跳出警示，是因为我们没有把它放到最大。这时我们可以按下 Auto Ctrl 加我们的滑鼠滚轮去将它放到最大，或者是按我们 Shift 加 Z 也可以直接放到最大。这时我们就会看到一个一个的小点，就可以单独的去拖拉或者是点选，将我们某一个小点的声音提高或降低。那这个可以处理一些你不小心碰撞到的小咔咔声，或者是某一些小小的小爆音，都可以透过这个方式来处理它。但这个要比较详细的处理，我们就不再多加赘述。接下来我们看到最后一个工具，这边就是综合我们刚刚说的3样工具，所以3种功能都会同时包含在里面。像我选取，或者是我想要做这个节点的拉大缩小，包含刚刚所说的 Drag 工具也都可以使用的。再来这边是我们的一些检视的工具。那我们从第一个加减放大镜这边就是可以放大缩小。往旁边看有2个箭头的这个呢，就是可以将我们所选的音轨放宽到萤幕的大小。
那我们可以按下 Ctrl+A 全选我们的音频，然后再按下这个按钮，它就会展开到萤幕的大小了。那右边这边这个呢，是将你现在画面上的所有音频缩放到适合它的大小。再来往旁边这个呢，就是可以切换缩放。好，那再往下一个 Outside Selection 的选项呢，就是可以将我们所选取的音频其他的部分都直接把它移除掉。像我现在选起来按下去，它就移除了。那右边这个呢，则是相反，它是将我们所选的部分全部变成没有声音，但是并不会影响它的时间轴。再来这边的 Audio Setup 就是可以设定我们的一些硬体，像是喇叭的输出，或者是我们录音的麦克风输入，这些都可以去从这边设定。然后这边单声道、立体声也是从这边，之后大家可以研究看看。好，再来的 Share Audio 我们比较不会用到，因为它是用云端去分享的。好，我们这边就不使用。然后右边这边就是看到我们麦克风输入的大小，以及我们耳机或者是喇叭输出的声音大小，这都可以在这边调整。接下来看到我们的音轨列表，那这边左边会看到叉叉，可以把它关闭。我按下 Ctrl+D 复制一个，关闭给大家看。好，就是这样。那我也可以选择 Mute， 让这个音轨都没有声音，像这样子，或者是按下我们的 Solo， 独立播放这个音轨的声音。那你可以在编辑当中自动切换，就像是现在这样子，有2个音轨，我只想听上面的这一个，我就把它按下 Solo， 那就只会播放。那它同时也可以存在2到3个音轨以上都可以，看你编辑的需要去设定。再来我们看到左边的这个 Effect， 我们比较不会去使用它，我们大部分都会使用上面的 Effect， 因为这边呢它的功能比较简单。那我们还是点一下给大家看看，它就是一些基础的设定功能。好，再来往下的加减就是调整这个音轨的大小声，然后往下的这个 L 跟 R 就是调整我们声音的左右相位，偏左或偏右。那再来左下是我们拍子功能的列表，那下面的 Tempo 就是可以设定我们的速度，这边的拍号就是选择它一些拍子的设定，但因为我们不是上音乐课，所以我就不要讲得太详细了。再来往右边看到这个数字的地方，在播放的同时，它就会出现我们现在的时间点。那当然，你也可以去修改它的格式，照你所需要的去选择就可以了。接下来这边是它所选音频的时间位置。那我们会看到现在这边是从0到3分40秒，是因为我选择的是整段音频。那我们这边一样可以去修改它的格式，依照你所需。界面都认识完了之后，我们下个环节要分享我常使用的免费音讯网站给大家哦。这个环节要分享给大家我私藏的一些免费音讯的网站。那在讲这些资源之前，我们要注意，免费的资源虽然是免费，但它还是有一些使用的规范。我们通常可以在网站上面去看到它有一些有关于执照的限定。好，那我们像这边的 Help， 我们下面可以看到，它这边会说呢，它有3种的规范，分别是完全免费、随意使用，然后第2个是需要注明它的出处，第3个就是禁止商用。所以在下载一些免费音讯的同时，请务必注意这些点。那我们就回到首页来看看这个网站的操作，我来教大家怎么使用。首先我们会看到这边就会有很多的音频，可以选择下载。那上面这边也可以搜寻你想要的音频。那我们点进去之后呢，会看到右手边这边就会有一些 icon， 看到这个钱的符号就是代表它是不能商用的。好，那我们再来找另外一个。好，那这边这个只有人的符号，就是你要注明它的出处，就可以使用商用。好，那我们来找看看，它应该会有完全免费的。好像这个就是完全免费，包含你如果要拿来卖钱，甚至它是都可以这样子做的。好，那我们按下播放就可以听看看。好，那我们怎么下载呢？我们只需要按下这个 download， 并且登录你的账号。那这边会出现问你要不要抖内，不要就关掉，它就下载好了，就是这么简单。好，那还有另外一个我也蛮推荐的，叫做小生平的免费音效网。好，那这个音效网一样，它上面会显示非常多不同种的分类。好，那我们一样先来看看它的一些规范。
我们看到下面这边，他说它是完全免费，只有4点的规则要去遵守，所以我们记得到一个免费网站都要去阅读一下它的一些版权的资讯，这样才以免你的游戏如果上架开始贩售了，又受到这些影响跟波折。这个网站的使用也非常简单，我们就找到自己想要的音效类别，点进去之后，只要选择你想要听的音效，按下这个播放。然后想下载就按旁边的这个 download， 它就下载好了，连登录都不用，就是这么简单。在下个环节，我会教大家如何使用修剪工具以及混音，将声音调整至我们想要的样子。那我们就继续看下去吧。那我们的 MansCon 开放大家加入我们 Discord 的社群，除了不定期会有免费的活动之外，在社群内我们也会免费分享好用的资源，像是我这边就整理了许多免费音讯的网站，并且持续的更新。如果你还没有加入，那我们快点点选下方的资讯栏连结，加入我们 MansCon 的 Discord 吧。再来这个环节要教大家如何使用我们的 Audacity 来修剪以及我们的混音。那有时候我们在游戏中处理音讯的时候，会发现说它的长度好像不是那么的合适。像是目前这支影片当中，正常我们应该是要在跳起的时候发出声音，但是因为这个音讯前面有一大段空白，变成我们跳起落地之后才发出声音。那我们就可以透过我们的 Audacity 来修改我们音频长度，来匹配动画。就让我们来看看怎么操作吧。首先，我们先打开我们的 Audacity， 将我们需要编辑的音讯拉进这个音讯工作区域里面。我这边随便再从我们上一支影片教到的免费资源网站下载一段音讯，示范给大家看。拖音进来之后，我们就会发现画面上出现了一个音轨，那这边会出现了它的音波，我先播放给大家听看看。好，那它是一个枪的声音，像这边我们会看到它前面多了一小段空白的地方。那我先把它放大给大家看。好，我们看到这边多了一段空白，那我们怎么可以去处理把这段空白给删掉呢？好，首先我们有2种方法，第一种是选取我们要的范围，点选上面的这个 Outside Selection， 那就可以把不要的范围给删掉了。我先把它还原到原本的样子。那我们第2种方法呢，就是可以用我们的选取工具，在我们想要编辑的地方点选一下。好，我这边再把它用我们的 Auto 加 Ctrl 还有滑鼠滚轮把它放大一点，让大家看得清楚。好，我们点选到我们编辑的地方之后，按下 Ctrl 加 I， 就可以把这个地方切割出来。那再点选它移除就可以了。完成了之后呢，我们就可以进行输出。在输出之前，记得把我们的音讯移到最前面，这样才不会输出之后呢，前面会有一段空白哦。好，那接下来我们来讲解怎么混音。在我们游戏开发的过程中，找到免费的音讯，但是我们又不是很满意。像在我们的 3D 贪食蛇里面，我就没有很满意这个射出炮弹的音效。那我就透过2种不同的音效去合成，让它听起来更有我想要的感觉。那我来带大家看看实力上我们要怎么操作。哦，对了，如果你还没有看过我们 3D 贪食蛇这个教程的话，我强烈建议你快点去看，因为它可以让你了解到用 Unity 开发 3D 游戏的这个乐趣。那我们废话不多说，我们开始进入教学吧。那我这边将我原本炮弹的声音再多拖一个雷射枪的声音进来。好，我们听到了这个声音之后呢，我一样先将它修剪出我想要的长度。那我用刚刚的选取，然后 Outside Selection， 那就可以播放来听看看。好，那如果这不是你要的感觉，你可以按着名称这个地方去选择拖动我们的声音，再播放试试。我可以把它往前放，它就会删掉前面一部分，再听听。好，我们透过这样子的反复调整之后，去找出我们想要的感觉。好，那我们处理好了之后呢，我们一样就来输出我们的音讯。我们可以点上面的 File 的部分，之后呢，看到下面这边有个 Export Audio， 点下去。那左边这边是云端输出，我们不使用，我们点选右边本机输出，这边就输入你的档案名称，那就选择你想要的名称。之后呢，选择你想要的下载储存位置。
然后呢，这边我们会看到很多档案格式，那我这边比较推荐使用 WAV 或 MP3， 档案比较小，声音又比较不会压缩。之后我们看到下面这边呢，可以选择它是立体声还是单声道，那或者是一些 custom 的选项，那我们都选立体声就可以了。再来这些输出的选项，我们不懂的话就先不用调整它，我们就直接让它是原本的声音就好了。那会看到这边就输出所有音讯，好，我们就输出，这样子就完成了。那我把刚刚的声音拉进来播给大家听听，这样你就可以去调整出你想要的声音了。那当然，我们的 Audacity 不只是剪辑和混音而已，它还可以利用效果器让我们的音效更符合你的游戏场景。那如果你想了解更多有关于音讯效果或者是独立游戏开发的技能，并且你还没有加入我们的 Discord 社群的话，马上点选下方资讯栏连结加入哦。那如果你现在加入并分享你的学习成果，老师我会再赠送一个由我整理的 UI 音效大礼包给大家，期待与你在社群的相见哦。